今天教大家制作这款有小马挂件的经典水桶包包。我们第一步的话呢，先拿出来我们做包包的这两片料子，这两片是我们包身的料子，这里有1、2、3、4，然后有4个孔洞，对应的话呢，我们拿出来4个这种半圆形的料子，把它放在这个孔洞的位置缝起来。我们先量线好，量线量这个半圆的长度，量它的3.5倍线。好，这个长度取它的3.5倍线，这个是2倍，然后3倍、3.5倍或者是4倍的线都是可以的。拿剪刀断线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穿针，针尖对着蜡线中间这个位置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再往下面拉一下，锁针。这边再继续一样的穿针，针尖对着蜡线中间这个位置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，锁针。接下来教大家开始起针哈。我们把这个孔位对齐，然后从这边第一针开始起针。起完针之后，我们2根针并齐拉一下线，这样子2根针上面线的长度就是一样的了。接下来咱们来走我们的第2个孔位，我们把后面的这根针从第2个孔位把它穿上来，前面的针再从第2个孔位把它穿下去。好，继续后面的针从第2个孔位穿上来，前面的针从第2个孔位穿下去。好，继续后面的针穿上来，前面的针穿下去，后面的针穿上来，前面的针穿下去哈。沿着这个孔的话呢，一直往前面走，这样一个孔一个孔穿也可以。我们还可以把我们的这个走孔的速度加快一点，比如说多走几个孔，我们把后面的针穿上来之后，前面的针穿下去，穿下去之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。这样子是属于穿2个孔拉一次线哈。来，上面的针穿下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。继续上面的针穿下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。好，来上面的针穿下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。好，一直沿着这个孔，然后往前面走，走到这边的这个孔位尽头。好，咱们继续往前面走针走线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把我们上面的针把它穿到下面去，把针线往回走2、3针，收针结尾。往回走的时候的话呢，我们把我们的针的话呢，这样子，好，从下面这一层料子里面往回走2、3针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等一下我们包包的外面是看不到往回走的这种针线的痕迹的。拿剪刀断线，然后打火机续一下线头。好，看一下我们这边的料子就缝好了。接下来我们用同样的方法把这3个孔的料子我们都把它缝上来，位置是一样的，料子也是一样的，所以它的缝法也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把我们的包包的这4片料子做好之后，接下来我们需要把它缝起来。我们需要把它缝起来，把这个侧位我们把它缝起来。我们开始缝的时候，我们先把我们其中的一块料子压着另外一块料子，我们把第1道线缝上去。这里有1、2，这里有1、2，所以我们把靠近边边的这道线，我们先把它缝上来。好，一块料子压着另外一块料子，把中间这条缝我们把它缝起来。缝完之后就1、2、3，有3道缝了哈。接下来我们来量线。量这个长度，量它的3.5倍线，1倍、2倍、3倍，然后3.5倍，可以多量一点都没有关系的，因为给大家的线都是足足的够的。
好，接下来我们穿针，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，锁针。好，我们依然是双针走线，就是2根针走针走线。这边也是一样的，穿针，然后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，锁针。我们缝的时候，这块料子压着这块料子，或者是这块料子压着这块料子都是可以的。好，那我们开始起针。从第一个孔位我们对齐，往下面缝哈，然后2根针并齐，拉一下线，这样子2根针上面线的长度就是一样的了。接下来第2个位置后面的针，我们把它从第2个孔穿上来，接下来咱们再把前面的针从第2个孔位穿下去。好，接下来走第3个孔，后面的针我们把它穿上来。然后再把上面的针穿下去，我们同样的哈，我们走快一点，一次性走2个孔，上面的针穿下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穿过来，拉一下线。好，来继续上面的针穿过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。继续上面的针穿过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。好，咱们沿着这个孔的话呢，一直往下面走针走线，走到这边的孔位尽头，就一直沿着这个孔往下面缝就行了。缝到这个位置之后，咱们就缝到这个孔位的尽头了。好，到这里之后，我们一样的把针线往回走，上面的针走下去，之后的话呢，再把我们的针线从下面这层料子往回走。拿剪刀断线。打火机虚一下线头。好，这边缝好之后，我们1、2、3剩3道缝了，我们就把拿出来这块儿。这块的话呢，它有上面这排孔的哈，有上面这2行孔位的，我们是放上面的，朝上的。然后下面孔位比较密集的是朝下面的，我们这样子把它缝上来。先量线，量这个长度，我们量它的3.5倍或者4倍线。等一下缝到这个位置之后，我们是需要把这个料子折起来，然后缝一个地扣上去的。好，我们先量线。好，孔长1倍、2倍、3倍、4倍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穿针。蜡线从针孔里面穿进去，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。好，穿针，然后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。接下来起针，然后2根针并齐，拉一下线。好，接下来后面的针穿到前面来，前面的针穿到后面去。好，来继续后面的针穿到前面来，前面的针穿到后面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。好，拉一下线，继续上面的针穿下去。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，好，一直往后面缝，缝到这边有倒数第3个孔位的时候截止。我们缝到这边有2个孔位的时候，我们从材料包里面拿出来这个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的5金扣，我们把它这样穿上来。穿上来之后，把它这样折回来，折回来之后，我们先把这2个
这两个重复的孔位，我们把它缝起来。好，接下来最后一个孔，我们先把上面的针，我们把它穿到下面去。好，接下来咱们再把下面的针穿到上面来。穿上来之后的话呢，再把上面的针，就是因为这个地方它要受力，所以我们再往回穿一针，就是相当于重复的穿了一针。好，接下来继续把后面的这个针往上面穿。现在穿的话就不用穿这个孔了，我们就直接只穿下面白色的料子，继续往前面缝，把白色的料子剩下来的空的孔，我们把它缝齐就行了。好，来走到这边最后一个孔位之后，一样的把针线往回走2、3针，收针结尾就行了。好，往回走2、3针，然后在我们料子的反面拿剪刀断线。打火机虚一下线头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同样的方法把我们这边这条线缝起来，跟这边这条线的缝法是一模一样的。好，看一下，这样子我们是把这个侧面两边都缝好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用同样的方法哈，把这边把它缝起来，因为我们的料子它是对称的哈，所以的话呢，它的缝法也是一模一样的。现在我们把包包的这边的侧面，还有这边的侧面的料子跟五金都已经缝上去了。接下来我们要缝的就是我们包包的包底。我们把我们的包底料子拿出来，我们把我们的包底的话呢，跟我们的包身料子缝在一起。量线量这一圈孔长，我们量它的3.5倍线或者是4倍线。我们把线放到这个孔上面，这样量就可以把它的孔长量出来，然后取它的4倍线哈，这个是3倍了，再量一下4倍线，拿剪刀断线。好，来接下来穿针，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再往下面拉一下哈。依然是双针走线，穿针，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边有一个大粗孔，然后这边的话呢也有一个大粗孔，只是的话呢孔位的话呢它没有完全通好，我们把它戳下来，或者是不用管它也行，因为它这个皮屑的话，我们缝制的过程中它自动会掉出来。我们这儿有一个大粗孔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大粗孔，我们叫这种大粗孔的话呢，叫它是居中定位孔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包身的话，上面看一下，这上面也是有粗的居中孔的。好，这边的不太明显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比较粗的居中孔，这个粗的居中孔对着这边的粗的居中孔。好，我们开始的话呢，起针，来这边从这儿开始，这个粗的孔，从这儿开始起针，然后上面的话呢，我们对的是这个粗的包底的孔。好，这样子对的话呢，我们的孔位就能对齐哈，不需要一个一个数孔，直接这样对齐我们的居中孔就行了。起针，
然后2根针并齐拉一下线，这样子我们2根针上面线的长度就是一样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走第2个孔位，我们把下面的针从第2个孔位我们把它穿上来。好，再把上面的针从第2个孔位我们把它穿下去。来继续第3个孔也是一样的，就是同一个孔2根针对穿哈。第3个孔也是下面的针我们把它穿上来，上面的针穿下去，穿下去之后的话呢，不要拉线哈，再把它从下一个孔这样穿上来，拉一下线，这样子缝起来会更快一点，也就是一个针穿2个孔拉一下线，上面的针穿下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。继续，上面的针穿下去，然后再把它从下一个孔位穿上来，拉一下线。好，一直沿着这个孔位，然后咱们走一圈就行了。我们绕着这个包底缝一圈，缝一圈之后的话呢，缝到我们起针的位置。之后把我们的针线往前或者往后走2、3针，收针结尾就行了。这个的话呢，也是断线的话呢，可以断在外面，然后用打火机把线头续一下，也可以断在里面，用打火机续一下线头。啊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咱们整个包底的话呢，我们就把它缝上来了，比较简单哈，只需要对着孔位缝就行了。如果缝到最后发现多了一个孔或者少了一个孔，一定要往回检查，看一下是不是哪个地方漏针漏孔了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拿出来这4块料子，同时的话呢，拿出来这2个5金，这2个是有吸，这个是有磁吸的5金吸扣哈。我们把我们的这个吸扣的话，这样子，这边是划好的刀口，我们把我们的吸扣装进来。好，装进来之后，反面的话呢，我们找我们的借助手上的工具哈，比如说剪刀，我们可以把这2条头按下来。这边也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把吸扣装上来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咱们来量，拿出来这块料子，这个是我们的包边的边条料，我们量我们这个边条长度的3.5倍线。总长度的3.5倍线，这个是2倍，然后3倍，3.5倍线，拿剪刀断线。好，接下来穿针，然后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锁针。这边继续穿针，然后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锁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拿出来我们这块拿出来我们的包包，这有个大粗孔，先把我们的这个料子，这个料子的话，这边仨孔，这边仨孔，我们的这样子对齐。我们这个大孔的话呢，对着我们边条的第2个孔哈，我们这样缝。我们从这边的中间孔开始起第1针，然后对着的是边条的第2个孔。好，这样子穿第1针。好，2根针并齐，拉一下线，这样子2根针上面线的长度是一样的哈。这是我们的第1针，那我们第2针的话呢，我们就往这边走1针。
好，来继续，再这样往前面走。相当于从这儿开始起针了哈。好，我们缝这边的时候，这个西扣是朝外面的哈。好，咱们继续往前面走针走线，一直在继续往前面缝。好，我们缝到这个位置，1、2、3，这儿有3个孔。我们把我们这个材料拿过来之后的话呢，上面这3个孔我们对齐我们边条料子的这个孔位，我们把它缝上来。好，缝完之后的话呢，下面它还有一个孔，我们可以干嘛呢？拿出来其中的一个针，然后我们这样子把下面这个孔，我们也把它穿过来，然后再往下面再穿一针，穿到这个白色的料子上面去，然后接下来再把我们这个针的话呢往回走。好，这样子就走回到我们的这个上面的这个孔这里了。然后继续往前面走针。好，我们一样的哈，按照刚才的方法，我们往下面走一针，走2针。好，接下来再往上面走。好，来，咱们继续，接下来就缝这个薄边料子，往前面继续缝。缝的时候，我们把孔位对齐哈。一直继续往前面走针走线。我们缝到这个居中孔，左边一个孔，右边一个孔，这3个孔的时候，我们要把这个料子拿过来。我们刚刚装了细扣，对吧？这边也是一个细扣，我们把这个细扣料子把它缝上来。
好，我们的这个吸扣的方向对着我们的磁吸扣的另外一片儿。好，这样子我们把这边的这个磁吸扣的料子，我们就把它缝上来了，然后继续沿着这个孔位往前面走。好，我们缝到这边的这个位置，它这儿有我们3条竖线，对应的有3个孔，我们一样的把我们这个料子，好把它缝起来，3个孔对准的是我们包边这个位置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我们这个耳仔，我们把它缝上来。好，我们把这个线往下面走1针，然后再往下面再走1针。走完之后再把它往上面走回去。好，接下来继续往前面走。我们缝的时候要对齐孔缝，因为这些孔位都是提前打好的。这个地方料子比较厚，所以我们缝的时候可以就是缝完1针紧一下线。好，接下来一样的，咱们把我们的针线往下面走2针，把这个孔的话呢，咱们把它补齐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继续往前面走针走线，沿着这个孔走，缝这个包边就可以了。好，看一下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有一个包边的孔位是重合的，那我们可以把这个位置的这个，我们把这根线把它剪掉。好，然后把这个包边的话呢，跟这个包边的孔，好，这个尾部的这个一个孔跟我们起针的第1个孔，我们把它重叠着缝在一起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往前面多走几针，重复的多走几针这里的线松了，我们可以把它紧一下。
我把外面的这个线头把它挑到后面去。好，我们继续哈，重复的往前走2、3针，紧一下线，紧一下线，往前面走2、3针。然后我们把线头都穿到里面去，拿剪刀断线。然后再用打火机把线头虚一下。好，那我们这一圈的包边我们就已经缝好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缝这个小马的挂件。需要的线，我们刚开始的话呢，取线的话呢，我们就取任意线的长度就可以了。我们先缝这边1、2、3这3个地方，每个地方都会有2个针孔。我们先把我们的这个小星星缝上去，然后再把我们这边的小马的眼睛跟它的眼睫毛把它缝上来。所以我们取线的话呢，我们就取我们一臂长，大家知道吗？就是像你的手臂那么长的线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穿针，把蜡线从针孔里面穿进去，然后针尖对着蜡线中间，这样穿一道，拉长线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，锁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先缝星星哈，这个位置大家可以看到有2个孔位，对不对？我们先把这2个这个星星缝上来，对齐孔位就行了。然后从反面起针，往正面穿过来。反面的话呢，我们留一个小线头哈。然后我们拿剪刀断线，打火机打着之后，靠近这个线头，然后它这个线上面的蜡就融化了。来，接下来把这个小星星也缝上来。这边用同样的方法，我们再把我们的这颗小星星，我们把它缝上来。我们把3个小星星缝上来之后，接下来我们来缝这边，我们来缝它的眼睛上面的睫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往前面走，走完了之后一样的哈，把它这样子。好，继续往前面走针。好，走完之后，这边我们再把它往回走。好，接下来再往回走1针，在反面我们拿剪刀断线，打火机打着火之后虚一下线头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把我们的这个翅膀上面的孔，我们把它缝起来。我们翅膀的话呢，就是这个小翅膀压着大翅膀，我们把它缝起来。那我们缝的时候的话呢，量线大家可以量孔长的4倍线哈，我这边就直接用我们刚才剩下来的线头继续缝了。我们先从反面起针，然后用手按着线头，接下来我们先把里面的这个小圆圈我们把它缝起来。好，到这里之后，我们往回走了一圈，走到起针的针位这里了。我们把我们的针往前或者往后再走1针、2针都可以哈。然后拿剪刀断线，打火机虚一下线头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先把这个从这个位置，然后缝到这个位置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横向的这几个孔的话呢，等一下我们把它往这个小马的背上面缝的时候。
再缝针，所以我们可以重新量线哈。我继续用我的剩下的线头，量线量孔长的4倍线，我就用我们剩下的线继续缝了。好，到这里之后，接下来把针线往回走，一样的，在反面拿剪刀断线，然后打火机续一下线头。接下来我们把整个小马的这个料子，我们把它缝合。量线的话呢，我们量这一圈孔长，我们量它的4倍线。我们从这儿开始量。把线放到这样的孔上面，这样量就行了。好，这个是孔长，然后取这个长度，我们取它的4倍线，这个是2倍、3倍、4倍，然后拿剪刀断线。接下来穿针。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。好，继续穿针，然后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，锁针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第一步缝什么呢？我们先缝我们这个位置，从哪开始缝呢？从这儿，大家看到这儿有个大粗孔，好，看一下这儿有个大粗孔，我们把我们的料子从大粗孔这个位置穿上去，来缝第一针，然后2根针并齐拉一下线，好，接下来缝第2针。对齐孔位，这样子我们先把这个小马的这个好，咱们沿着这个孔一直继续往前面走针走线。我们缝到马背上，这儿有个大粗孔的时候，我们要把这个位置，要把这个在这儿，我们要把我们小马的这个翅膀，我们把它缝上来。好，咱们继续往前面走。好，来到这个位置的话呢，它是有2个大粗孔，我们把小马的尾巴再缝上来。缝的时候它是夹在这2个料子中间的哈。
好，来继续，咱们接下来沿着这个孔往前面走，小马的尾巴也缝上来了。好，我们缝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啊，差不多缝到我们小马的前腿的时候哈，我们从我们的材料包里面拿出来这个棉花，我们把这个棉花的话呢，把它塞进来。塞了棉花之后，这个小马会鼓鼓的，会有一点立体感。好，咱们继续往前面缝，可以边缝的话呢，边塞棉花。好，继续往里面塞棉花。好，咱们继续沿着这个孔往前面缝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针线的话呢，往前再走个2、3针。在我们的反面拿剪刀断线，打火机续一下线头。接下来拿出来我们这块料子，好，接下来我们把这3个孔我们把它缝上来。好，我们可以自己再重新量线，或者是用我们的剩下来的线头缝就行了，因为它只有3个孔。好，我们多走，重复的走2趟。然后在料子的反面拿剪刀断线，打火机续一下线头。然后这里有2个孔哈，我们选一个孔。好，把它卡上来，然后咱们这个挂件就卡上来了。接下来我们拿出来这2根料子哈，我们接下来的话呢，把我们这其中的一根料子穿这个孔，穿这个孔，好，穿这个孔，这是穿了3个孔，对不对？穿了3个孔，然后我们先把它放过来，然后拿到另外一根料子，也是相反的方向穿3个孔，2个孔，然后3个孔。好，它们为的是什么呢？这样一拉就可以把我们的包口拉起来了。接下来我们拿出来这2片料子，这2片料子我们干嘛呢？我们把它这样子对折啊，缝在一起，这样子对折缝。好，量线的话呢，就是量孔长的4倍线，或者是取任意线长，因为它的孔位真的是蛮少的。然后拿剪刀断线。好，接下来穿针，然后针尖对着蜡线中间穿一道，拉长线头，短线头往下面拉一下锁针。
好，来开始起针，往回走一针。好了，到这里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往前走一针，回来，然后再往后再走一针，拿剪刀断线，打火机续一下线头，按一下。好，我们用同样的方法把这边的孔缝起来，还有也要把这个料子也是一样的把它缝起来。好，我们把这2个料子缝好，缝好了之后拿出来其中的一个。把我们的这2边从这里面穿进来，好，我们把它这样推一下，看一下，这样子就锁住了这个包包的包口了。然后这剩下的4边，我们就在这儿打个结就行了。好，就这样打个结。接下来咱们再把它的斜挎的包带再挂上去，我们这个水桶包就做好了。